Hello， 大家好，这里是 Timo 去中心化周末，让你今天不白过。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一个重磅交互，豪华融资团队的兼容以太坊 EVM 隐私公链项目 Expresso Systems。那目前呢也是刚开放测试网不久。在开始今天的视频分享之前呢，也请大家移动一下小鼠标，为我的视频点一个赞，这将是对我莫大的鼓励，是为大家带来更多优质内容的一个动力。另外，如果大家想很快了解一手的及时的讯息的话，也可以加入我的 Discord Demo Lane 分享高效信息。为什么说 Expresso Systems 是一个重磅交互呢？首先它拿到了一笔3200万美元的融资且投资团队也是包括红杉资本还有 CoinDesk， 还有其他一些有实力的机构，所以首先它就有这个经济实力去创造一些可能。还有就是我个人认为，在以后的 Web3 应用里面，隐私确实是一个不能说刚需了，但是确确实实对于很多的人来说是一个有必要使用、很在意的一个环节。所以在之后不管是应用场景还是其他的一些赋能的期待都是值得我们进行一个认真仔细的交互的。至于它是做什么的呢？其实我在开头也说了，它就是做隐私公链项目，且是兼容以太坊的 EVM 环境的。那如果有些朋友不太理解这个是什么意思的话呢，我们就直接通过交互来进行一个渗透的理解吧。但是这个项目的交互呢，和其他我们之前所介绍的一些交互还是有一些不同的，它要稍微的复杂和难一丢丢吧。它首先需要以 Mac 电脑，需要运行在 Homebrew， 在一个开源程序上安装一个应用。那我会在接下来的演示中逐一跟大家进行一个介绍。首先我们还是看一下它的官网，然后我们直接点击 Launch Cape，这个地方呢就是进行了一个介绍。如果说我们要使用 Cape 来进行零知识证明的隐私保护的话，我们就需要安装一些其他的程序，然后在浏览器上进行运行，点击 Getting Started。那在这个地方呢，它就详细介绍了一个步骤。首先我们要安装 Homebrew 这个开源的应用程序管理器，保守的话肯定你会在 macOS 上面装这个 Homebrew。那如果你是没有装 Homebrew 的话呢，那我们就需要先复制这一段代码。你也可以去 Homebrew 的官网进行一个复制一样的。再到应用程序管理器里面去找到其他，然后点击这个终端。那我们打开终端之后呢，我们就复制这一段代码，然后在这个地方点击粘贴回车，然后在这个地方呢输入一个 password 密码，它不会显示，你输入就可以了，然后再回车。密码就是你电脑的那个开机密码。当我们的 Homebrew 安装完了之后呢，我们就可以运行到这一段代码，然后就去安装第二个软件，也就是 Docker。这个 Docker 呢，它就是一个应用程序管理的一个容器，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软件那如果你这个 Homebrew 和 Docker 都有的话，那就很简单，直接可以跳到这一步。好，当我们把这一段复制到终端的时候，我们点击回车。因为我这个地方是已经安装了 Expresso 的应用了，所以它就提示我是不是需要更新和之类的。那我们第二步呢，就是正常来说，我们导入这个之后呢，我们就第二步就是复制这一段 Docker compile pull， 然后再把它复制进去。那因为这个我都是已经导入了，所以我会再做一个文字的版本，然后在这一个步骤介绍的更加的详细。把所有这些代码都跑完，然后程序都安装好了之后呢，我们就直接点击这个localhost， 就直接打 localhost 就可以了，然后它就会跳到 Cape 的页面当你看到 Cape 的页面的时候，就证明你的这些设置是已经完成了，我们就可以正式来到钱包测试的这个页面了。我们就点击 Set up New Cape Wallet。那这个地方呢，其实就很简单了，就像我们平时用 MetaMask 一样就设置一下助记词，我们把它给记住就行了。当我们把助记词保存好了之后呢，就点击继续，我们就按照顺序来依次的进行一个点击。好了，当我们把助记词按照正确的顺序填完之后呢，就点击继续。这个地方呢，我们就设置一个名称，然后点击继续。在这个地方设置一个登录的密码，点击继续，就点击 Create Wallet 创建钱包。当它显示 Opening Wallet 的时候，我们的钱包就已经完成了创建。注意这个过程呢是比较慢的。好，我们的钱包已经成功的创建了。我们再点击 Continue。Request some CAP tokens， 就是我们要申请一些CAP 的代币，领水呗。好了，它显示我们已经领取成功了，已经 claim， 点击 Continue 继续。
好，那我们就可以去到 Dashboard， 这个就是 Cape 钱包的一个主界面了。那我们在这个地方呢，就需要点击连接 MetaMask， 然后是要切换到 Goerli 的测试网啊，不然的话是没有办法进行交互的。好了，当我们把钱包设置到 Goerli 的测试网，然后就会显示我们刚刚所领到的水 Cape 代币了。那接下来我们就可以正常的进行一些交互操作了。那我们首先可以看到1000个 Cape 测试代币，首先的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功能 Send， 但是我们现在又只有一个账户，那怎么样进行一个发送呢？我们就要点击这个 Account 账户的这个页面，生成一个新的地址。这个很快啊，然后我们就可以在这个地方看到一个新的地址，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地址复制下来，然后就点击 Send 发送到这一个新的地址。我们点击 Send， 输入一个数量，粘贴刚刚复制的地址 ，Next Confirm 确认。我们可以在这个 transaction 里面进行一个查看，那这个地方它就会有显示在一个 pending 的状态。这个地方呢，算是一个 bug 吧。我刚刚明明是有1000个 Cape 的代币，然后我现在在执行一笔交易的时候呢，它就会显示是0 Cape， 其实是有800啊。好了，那刚刚我们的 send 的交互就已经完成了。那第二步呢，实际上我们应该要来到 wrap 和 unwrap， 但是呢，因为它没有给我们其他的这些WETH 和 Cape 的 USDC， 所以我们没有办法去交互这一步，所以我们就要直接跳到 New Cape Asset， 去创建一个属于我们自己的 Cape 的资产。那这个可能稍微有一点复杂了，但是没有办法，这个是交互需要做到的一个必要的环节了。注意，我们在创建这个 ERC20 的合约地址的时候呢，我们要选择一个在 Goerli 测试网它是有余额的一个代币的，不然的话我们还是没有办法进行一个后续的操作。选填的我就都不填了，然后选择一个文件，就是它的代币的图像。那在这个地方有个 Cape Billing Key， 我们不知道这个 key 是什么，我们就需要到点击 Account， 然后点击 Billing Keys， 点击生成一个新的 Billing Key， 顺带再把这个 Freezing Keys 也创建一个。当我们把这两个创建了之后呢，再回到 New Cape Asset， 注意一下这个地方它有一点麻烦，就是你必须把这两个都把它给复制到备忘录上面，然后你才能够进行一个操作，不然的话到这个页面它又没有了，然后你要再到这个页面它又要重新来一遍，就很麻烦。然后复制这个 Reading Key， 这个地方打勾，然后再复制刚刚同时创建的 Freezing Key。 好了，当我们把这些都填完之后呢，我们就点击 Create New Cape Asset， 点击确认。好了，当显示成功之后呢，我们就点击 Continue 继续，然后来到 Assets Library， 找到我们刚刚所创建的代币，然后往下滑，点击这个 Assets Metadata， 点击一下就会自动的 copy， 然后往上滑，找到这个 Important Assets， 然后把刚刚的那个 Metadata 复制一下，点击。好了，那我们创建的代币就导入进去了，那我们就可以来继续我们之前没有完成的交互操作了。首先我们点击 Wrap Assets， 应该是交互的第二步的操作，点击批准 Approve。好了，那这个地方呢就可以看见余额了。地方呢再次强调一遍啊，你所导入的那个资产名称不重要。你比如说我刚刚所在导入的就是在 Goerli 的一个 PUSDC， 我都不知道是什么样的一个代币，没关系，只要你有余额就可以完成接下来的一个操作。我们点击 Next， 然后点击 Confirm 确认。注意这些地方都是用的 Goerli 上的太坊 Gas 代币啊。好了，已经显示成功了。那我们就把2000个 Demo 代币进行了一个 Wrapped， 其实就是太坊 Goerli 测试网的 PUSDC 代币啊。然后我们可以在这个地方再点击试一下 Unwrap。注意大家可以看到这个上面有一个进程还在走，所以如果我们在 Wrap 了之后再去马上点击 Unwrap 我们刚刚创建的代币的话，它会提示没有余额。那我们的 Wrap 已经完成了，那我们就可以进行一个 Unwrap 的一个交互的一个数量，然后点击 Next 就可以了。基本上就是一个完整的操作了。首先点击发送，下来就是创建 Cape Assets， 然后在 Assets Library 里面找到那个 Metadata，
然后再去导入我们的资产，然后再进行 wrap 和 unwrap， 这个就是一个 Cape 钱包的一个完整交互流程。希望大家加入到我的个人的 Discord Demoland， 建立了一个 OG 频道。如果你是一个相对活跃、帮助社区成员的朋友的话，你可以更加快速的收到一手的信息。当然，加入我的社区是完全免费的。这期视频和教程呢，我确实是花了挺多的时间来进行一个编辑的，希望大家能够点赞转发。那这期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拜拜，明天见。